我们直接去小门队，暴走的火力如今无法被他们冻结。结果呢？城门坚固，没有止损，太好了，乘势过了，根本没有办法。你别说了，把单交给我，我来解决。好，把个单往我们这打，还要个白卡肌肉。你给，把个单往我们这打，还要个。 投降吧，唯有换问你。 你不一样吗？好，那我告诉你，米莲已经死了。你说什么？这不可能！你爱信不信？反正我刚才告诉你的都是事实，米莲已经死了，不要想了。你别骗我！你爱信不信？难道日本人在前面？小心点，我去看看。 国防门左侧城门已经被炸开了。什么？左侧城门已经被炸开？首长，我命令你必须阻止日军的进攻。有日军进来，我要你的命！是。快！转去口堵死了。 监狱长，报告旅长，陆军监狱典狱长冯中统局副局长卢文康的命令，带领监狱的红军官兵和死囚犯前来加入你部参战。好，欢迎。我这现在正式缺人呢。旅长，发给他们每人一杆枪，配套军服。红军兄弟们，第一步，你们自己从地上给我扒枪，从地上给我捡。是爷们儿，跟我一起打鬼子。
打死一个够门，打死两个抓一个。旅长，这位向先生，他是红军第一师的一位营长，这是敢死队，就让他当队长吧。向先生，我就任命你为敢死队队长，格林就交给你了，保障完成任务。居然连监狱里的囚犯都救不上，可见是无兵可调了。万将军，嘿，命令第一中队向缺口发起第一波进攻，第四中队发起第二波进攻，第二中队为机械部队，第三中队为预备部队，机关枪中队和山炮部队火力掩护。我们要不惜一切代价拿下光华门。嘿，总队长，日军攻势凶猛，光华门左侧已被日军山炮炸开一个缺口，卑职明白，卑职一定誓死保卫光华门，绝不让日军踏进光华门半步。什么？你们要亲自来督战？那太好了，你们能来肯定可以鼓舞前线官兵的士气。